给媳妇画老虎妆，忽悠她拿快递。哎，老婆，醒醒，醒醒，醒醒醒，来来来来，醒醒，哎，醒醒醒醒来，老婆。嗯。老婆，醒醒。干什么？人睡得正舒服呢。那什么，起来一下来。干什么？我比如说呗。那什么，你先下去拿个快递吧。拿快递你就自己去拿呗。再说了，你这又买啥了？我不都告诉你别老乱买东西吗？哎呀，怎么说你都记不住呢？你下去拿吧，快点。不去，快点。买什么了？快点。嗯。不去。快点。我告诉你啊。你别后悔啊，我告诉你啊，你不去拿啊。我告诉你，最后一遍告诉你，你再给我们乱买东西，你看我就给你撵出去。你啥毛病啊？你天天乱买东西，一堆堆。我再最后告诉你一遍哈，你要今天不去拿，你别后悔哈。我就不去拿。真不去拿？哎呀，好，你那个包翻背时间不短了吧？咋的？咋的了？我给你买了个包，你不拿不是我退，我告诉我退货。给我买个包？对呀、啊。啥包？你是我上次看好那个吗？对呀、啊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偷偷给你买了。真的、啊？你回家必须。睡觉，睡觉。不是你真给我买了？你睡觉，接着睡。没忽悠我吧？你接着睡。我忽悠我？我骗你了，你接着睡，我告我退货。啊，没，我真买了。哦，去，等会儿我马上去。我那啥，我就穿这衣服，我不换衣服了啊。哦，行，咱去拿快递，下楼就上来了。啊，好，那我下去了啊。嗯，好。哎呀真是老婆太好了，既看是母亲节了，给我买包了。那话说怎么母亲节我给你买包啊？不是啊，那我不是你儿子的母亲吗？啊，那那意思你儿送你的，不是老公送你的呗？不是，你这不是替你儿送的吗？还是这能有替的吗？能不能？我去了，去了啊，我走了啊。哎呀，哎呀，美的，哎呀。哎呀妈，今天肚子怎么这么疼？我上厕所你跟着我干什么？谁跟着你们？哎呀。啊，这脸咋的了？啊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啊。我这脸咋的了？哎，不能肚子，哎。